小心啊！今天主席不想下班了，想回家。5点还没到。你可以给他吃了呀。思佳，站起来，让我们看看有多高啊！思佳，过来，前前。过来，嘿，前前。来，前前。来。Go，第一个 go。来。回来，前。回来。主席今天怎么搞啊？思佳。哟，出太阳啦！早嘞，才3点钟就要求下班。哦。
你想爬墙呢？思佳想爬墙吗？嗯？
嗯，思佳想越狱。什么时候给他们吃啦？不吃啦？啊，下班啦，今天提早下班嘛。今天回家，思佳不要让他下班，让他在这里。哎呦，他躺下来了，不要让主席不能下班，那么早就下班了啊。哦，他听到了。